之前同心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感谢你的恩典，谢谢你再一次引领我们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让我们透过今天的礼拜，可以与你有圣洁的交通。主啊，我们是何等渴慕亲近你，我们是何等渴慕，就透过礼拜，就徜徉在你的爱当中。求主保守眷顾我们的心，让我们的心不受到外界一切的事物所影响，让我们可以专心的敬拜你。求主与我们每一位服侍的同工同在，我们将敬拜团仰望在主手中，求主透过他们的带领，把我们的心敞开，就唱出对你的赞美，唱出对你的崇敬。主，我们也求你保守眷顾今天所有服侍的众同工，不论是司琴、司会，或是传讲信息的牧师，求你与他们同在。主啊，此刻我们也向你祈求，求你与我们的教会同在，保守教会的属灵领袖，让我们更能够寻求你的心意，照你的心意去行。亲爱的主啊，我们将教会所推动的各项事工计划全然交托仰望在主手中，求主透过这些事工计划来荣耀你的圣名。我们也恳求主你保守眷顾我们的国家，以及现在还受到疫情影响的世界各国，让我们都领受你所赏赐真实的平安。我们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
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平安。很高兴今天我们能够聚在这里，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这时候邀请大家一起从座位上起立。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常常有许多的困难和问题，我们可能没有办法靠自己解决，但让我们用这首歌来宣告：耶和华为我们行了大事。当我们依靠神的时候，他就施展他的大能，在我们的生命当中。耶和华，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他不将云彩当成胆，也天使过关照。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他在干旱之处使水流成河。我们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歌颂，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再一次来宣告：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他命令狂风止息，他波浪就平静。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他张开双手，我们就得饱足。我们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歌颂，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耶和华在我们生命当中行了奇妙的大事，我们要歌颂，要欢呼，要述说他的作为。他必带领生命欢呼向前。主将列国的地赐给我们，他将列国的地赐给我们。他必带领生命欢呼向前。他将列国的地赐给我们。举手来唱。我们要他必带领生命欢呼向前，他将列国的地赐给我们。他必带领生命欢呼向前，他将列国的地赐给我们。我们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歌颂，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要歌颂，要欢呼，述说他的作为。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我们依靠神，就能施展大能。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让我们将掌声、荣耀归给我们的神，一起呼喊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将荣耀归给我们的主，哈利路亚！主，我们赞美你。哈利路亚！是的，神，一切的荣耀都归于你。主啊，你是荣耀的君王，圣洁的救主。圣灵啊，我们欢迎你。主啊，在此时此刻，主啊，我们欢迎你。主，愿你的灵降临在我们当中。圣洁耶稣。圣洁耶
利路亚，是的，神，主你的荣耀在这里，主啊，你的宝座在这里。神啊，我们要来到你的面前。这首诗歌是我们的祷告，我们要对你说的话。在泥泞山谷中，你领我走出来，我跌跌又撞撞，是你扶我站起来。我们身世伤痕，你将我抱起来，我在你的怀中苏醒过来。在泥泞山谷中，你领我走出来，我跌跌又撞撞，是你扶我站起来。我满身是伤痕，你将我抱起来，我在你的怀中苏醒过来。耶稣的爱医治了我的心，破碎的生命完整起来，心中有燃起光明的期待，再一次勇敢将自己敞开。耶稣的爱刚强了我的心，星星的翅膀再飞起来，飞越每一个高山和低谷，感谢耶稣医治的爱。在这个时候，邀请大家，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我们一起跟神来承认我们是软弱的，我们一起跟神说：是的，耶稣，主，我需要你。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我们一起跟神来说：主啊，求你来医治我，求你来来恢复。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哈利路亚，神，主啊，赞美你。主啊，真的是我要在你面前向你来承认，主啊，我是软弱的，主啊，在我里面那个受伤的心，神啊，真的是求你亲自的来恢复我，主帮助我，主啊，帮助我能够更多的将我的眼光回转向你，主啊，求你圣灵亲自的来医治我，主，谢谢你，哈利路亚，主，有你配得这一切的荣耀与赞美，主，谢谢你，哈利路亚。耶稣的爱，耶稣的爱医治了我的心。
谢谢你爱我们。神，当我们愿意来到你面前，将眼光回转向你的时候，神，我们相信主，你必亲自医治我们的心，刚强我们的心。主，谢谢你医治的爱恢复我们，使用我们。神，我们的祷告不完全，这个时候我们要一起用主你所教导我们的主导文，我们一起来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各位弟兄姐妹，请坐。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很开心跟大家一起在这边敬拜我们的上帝。跟你左右两边的人说，很开心今天早上见到你。好，接下来呢，我们要一起攻读上帝的话语。今天的经文呢，是记载在士师记11章1到3节，还有29到35节。现代中文译本295页。士师记11章1到3节跟29到35节，我们一起来攻读。基列人耶弗他是个英勇的战士，他母亲是妓女，他父亲基列跟妻子生了其他的儿子。那些儿子长大以后，把耶弗他赶出家门。他们对他说：“你不能继承我们父亲的家业，因为你是妓女生的。”于是耶弗他逃离他的兄弟，住在陀伯。他在那里招引了一批无赖，他们都跟随他。那时上主的灵魂到耶弗他，他就通过基列、马拿西，回到基列的米斯巴，前往亚门。耶弗他向上主许愿说：“如果你使我战胜亚门人，我凯旋归来时，一定把第一个从我家门出来迎接我的人献给你，把他当烧化祭献上。”于是耶弗他渡过河去跟亚门人作战，上主使他打胜仗，他痛击他们，从亚罗尔到米尼一带，远至亚贝勒、基拉明，一共20座城，大肆屠杀。这样，亚门人被以色列人制服了。耶弗他回到米斯巴自己的家的时候，他唯一的女儿拿着手铃鼓，跳着舞出来迎接他。耶弗他看见了，就悲痛地撕裂衣服，说：“我的女儿啊，你使我的心伤痛欲绝，为什么竟是你呢？我已经郑重向上主许愿，不能收回了。”今天在我们当中传讲讯息的是蔡正道主任牧师，他所要传讲的主题是圣经人物系列第37讲耶弗他。弟兄姐妹，大家平安。今天我们要一起来看一位士师，他名叫做耶弗他。他是一个英雄，但是却是一个悲剧英雄。我们要从他的生命当中来学习一些重要的功课，那对我们一定会有很大的帮助。那我们要领受之前，我们同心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谢谢你的恩典，谢谢你常常透过你的话语，就是圣经，来帮助我们思想一些生命当中非常重要的真理。求主此刻与我们同在，安静我们的心，让我们注目专心的在你的话语当中，透过这样子来领受祝福跟恩典。求主帮助我们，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
我们有一句话说叫做乱世出英雄，那耶和华他就是一个最好的例子。我们知道士师时代是一个非常混乱的时代，那时候因为时事的需要，耶和华他被征召成为领袖，那上帝也透过他的领导来拯救以色列人。但是耶和华他的生命当中有一些没有处理好的问题，使他的生命当中留下很大的遗憾。那今天我们要从耶和华他的成功以及他的失败来学习一些重要的功课，我相信一定会对大家有一些帮助。首先我们来看耶和华他这个人他的成长背景。圣经在介绍他的时候第一句话说什么？他是一个英勇的战士。那也就是说他是一个很勇敢很会打仗的人。那在乱世当中当然可以成为英雄因为他有大能的力量，可以征战好的征战，所以他在乱世当中他就挺身而出，成为带领以色列人对抗亚扪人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士师。他是一位大能的英雄，所以我们可以知道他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人物。可是圣经在介绍他的第二句就让他有一点漏气了第二句介绍他的话说他是妓女的儿子。他是一个大能的英雄，最后做到以色列人的士师，一个领袖，但是他同时又是妓女的儿子。当然我们做谁的儿女我们自己没有办法选择嘛，但是圣经特别描述说他是妓女的儿子。今天我们当然不能有歧视的心理因为他也无可奈何，不是他可以选择的。但是我们来回想我们来想，在当时一般的社会世俗的眼光来看，这种出身总是不太好嘛。即使在今天，我想如果在社会大众的眼睛里面，大概会用异样的眼光来看这样的孩子，所以这样的出身大概会让他很难堪，而且成长的背景当中会遭遇到一些痛苦因为我们知道以色列人他是父系的社会嘛，所以通常称呼某某人的时候会加上他父亲的名字，对不对？我们以前在讲约书亚的时候，圣经当中怎么称呼约书亚？嫩的儿子约书亚，对不对？如果我们看到新约耶稣的门徒当中，常常在称呼他的门徒的时候会怎么称呼？譬如说雅各跟约翰是说什么？西比泰的儿子雅各跟约翰。所以以色列人他们在称呼自己都是谁的儿子某某人。但是圣经称呼耶和华他是什么？妓女的儿子。所以你可以想象，这个对一个成长中的孩子，这是一个多大的伤害。他被称作妓女的儿子，但是我们要知道，他并不是没有父亲圣经接着说什么？耶和华他是基列所生也就是说，他的父亲基列可能跟妓女生了孩子然后基列又有妻子，又生了其他的他的兄弟他可能把耶和华他就在外面生的孩子带到他的家里面，跟他的兄弟一起成长所以我们可想而知这些同父异母的兄弟怎么看他？他小时候大概是被歧视、被欺负因为妓女的儿子这个鲜明的标志就刻印在他的身上，他也没有办法选择。然后圣经告诉我们说，他长大之后，他被他自己同父异母的兄弟赶逐出去。他们对他说什么？对他说：“你不能继承我父亲的家业，因为你是妓女生的。”圣经告诉我们说，这个大能的勇士就怎样？逃离了他的兄弟，摸着鼻子逃离了他的兄弟。所以我们可想而知他从小就忍受着他兄弟对他的歧视，一直到长大，兄弟把他赶走，他也莫可奈何了。这样一个人我们发现这个
耶弗他生命当中许多偏差的性格，大概就是在这个时候被塑造而成的。我们可想而知，他一定有强烈的自卑感。这样的情况一个有自卑感的人，他成长的过程当中，他会产生两种情境。首先，他会放纵自己，所以我们看他逃离了他的兄弟之后怎样？他就马上去找一群人，他无所依靠，又满怀怨恨的时候，他就跑到陀伯这个地方，聚集了一群兄弟啦。这群兄弟一群无赖，圣经告诉我说，一群无赖，他们成了地痞流氓啊，大概是鱼肉乡民的地痞流氓。他又是大能的勇士，拥有比别人更大的力量，可是他无所事事啊，被他的兄弟弃绝，出身又不好，所以他成为一个地痞流氓。但是这个时候我们知道这种人除了会放纵自己之外他还有另外一种心态。什么心态？他渴望成功啊，他渴望出人头地，对不对？因为我长期以来被人家压抑，被兄弟轻视，如果有机会，我一定要成功，我要出人头地，让他们看一看我是什么样的一个人。所以结果他的机会来了，亚扪人来攻打以色列人，这时候他们需要有一个大能的勇士来帮助他们，他的机会来了。以色列的长老去请他成为他们的领袖，拜托他出来保护他们，带领他们一起去征战，对付这些敌人。所以耶弗他摇身一变，从一个地痞流氓变成什么？变成一个正式的军事领袖，甚至后来成为士师啊。他得到前所未有的尊重。接下来他想说怎样？我一定要有好好的表现。他内心一定非常非常渴望成功啊，所以我们可以从经文当中来看到，他对来找他的这个长老说说什么？他说：“你们要我回去跟亚扪人作战，如果上主使我打胜仗，我就做你们的领袖。”他提出一个条件：如果我打胜仗了，我要做你们的领袖，我要做这个族的这个士师。然后，所以他是多么渴望打胜仗，所以他要出去打仗之前他就对上帝许下一个愿望。他说什么？他说：“上帝啊，这对我来说是一个关键的机会啊！如果你使我战胜亚扪人，等我凯旋归来的时候，第一个出来迎接我的人，我就把他献给你，把他当作烧化祭献上。”所以我们从他许下这个这么大的一个愿望是他内心，我们可以看到他内心世界，他是多么希望能够从这个被鄙视当中得到翻转，他希望改变他的人生，他不希望他再被人家看轻，所以这样小时候的伤害一直带着他成长，他没有被医治，没有复原，导致他许下这么大的一个愿，造成他生命当中的悲剧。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在这时候，我们先停下来一下子，我们来检视我们的生命。我们生命也许还存在着某些伤害，不管这些伤害是来自于何处，牧师要告诉你们，请你们要求神帮助你们，让你们得到真正的医治，让我们可以勇敢，用一颗勇敢的心去面对我们生命当中的不完全，去面对我们已经可能深埋已久的伤口，求上帝亲自来医治。请你一定要记住即使你被人家拒绝，你是被上帝接纳的；即使你是被人家抛弃的，我们是被上帝拣选的。即使别人轻视你，请你注意，你是上帝眼中的宝贝。即使你会遭遇到挫折，也许你现在面临前所未有的挑战，但是请你知道，有上帝在你的身旁。我们不要像耶弗他这样子，
让那种内心当中的压抑以至于造成他后来悲剧的一生。我们要求神真正来医治我们破碎的心灵。待会儿牧师会为大家祷告，我们来面对我们生命当中的这个问题。那耶弗他除了从小受到伤害没有被医治之外，他造成他生命当中的悲剧还有第二个因素，就是他对上帝认识不清了。耶弗他的悲剧除了告诉我们他内在一些尚未医治的伤口之外，也让我们看出他对上帝错误的看法，造成他悲剧的一生。过去耶弗他是一个被人家瞧不起的一位浪子嘛，现在他摇身一变成为以色列人的领袖，所以他一直想要有一个积极一些作为来证明我不是以前那个人。结果他把一些不正确对上帝的看法也带进了这次拯救以色列人的行动当中。所以我们刚才说过，在这一次决战的关头当中，耶弗他向上帝许了一个愿。一般来说一个人很想要得到某些事物，他都会向上帝许愿嘛，我们也会这样嘛。我们有时候会对上帝许愿。但旧约当中有关于许愿的规定记载在民数记里面。在民数记第30章第2节这样说：有人向上帝许愿或是发誓守戒，都不可失信，一定要照着他所说的去做。也就是告诉我们说，许愿或是起誓是一件非常严肃非常重要的事情。当中这段经文当中强调的就是说，许愿不可食言。如果起誓又不实现的话，那比不起誓更糟糕。当然圣经当中许愿起誓有的是大受祝福的。比如说我们来回想，我们看到圣经当中撒母耳的母亲叫做哈拿嘛，对不对？她不能生育，所以她就向耶和华祷告，并且许愿说她生下的儿子要归给耶和华做黎赎人，就是拿细尔人。我们在圣经当中有读到这一段。结果上帝大大祝福哈拿嘛，他头生的儿子撒母耳是圣经当中一位改变历史的属灵伟人，而且他生了撒母耳之外，上帝又让他生了3个儿子2个女儿。所以这个是圣经当中因为许愿而蒙福的人。但是耶和华他所许的愿就比较不幸。我们看他所许的愿，刚才有说过，他说什么？如果使我战胜亚扪人的话，当我凯旋归来，我一定把第一个从我家门出来迎接我的人把他献给你，把他当作烧化祭献上。那事实上这是一个很奇怪的愿。许愿的人也许知道说我们可以跟上帝许愿，但是事实上他在许愿的过程当中，他不明白圣经的原则了。如果你仔细的去读上帝的话你就会发现圣经当中好几处记载着不可以将人当作火祭献给神，因为这是外邦人当时迦南民族的作为，是上帝所不喜悦的。甚至我们在那个亚伯拉罕献以撒的故事当中，我们就知道上帝不喜悦把自己的孩子当作祭献给上帝嘛，所以上帝会为他预备其他的祭物嘛。那在申命记的第12章31节这样说不可用他们的仪式，就是用外邦人的仪式来敬拜上主，因为他们在崇拜当中做上主所憎恶厌恶的事，甚至将自己的儿女当作牲祭在祭坛上焚烧献给他们的神明。所以我们知道耶和华他对上帝认识不清楚对上帝的话语不清不楚，所以他才会许下这个错误的愿望。他说我战胜回来的时候，第一个出来迎接我的，我要把它献给上帝当作烧化祭。他把一些世俗的信仰跟圣经的教导混合在一起，就导致了这次悲剧发生。所以这提醒我们说，我们真的要很用心的去读上帝的话。那基督徒到底可不可以起誓？可不可以许愿？
我们来思想一下这个问题哈。有些人认为不可以，对不对？因为耶稣曾经说过嘛哈，只是我告诉你们，什么事都不可起，这是在马太第5章34节。可是你们会问牧师啊，牧师啊，我看人家结婚典礼的时候哈，你是不是让新郎跟新娘在做誓约啊？那长老、执事或是团契会长他们就任的时候，是不是牧师都会给他们誓约啊？那这有一点启示的意思嘛。好，那基督徒到底可不可以起誓？有些人认为说可以，因为圣经当中有很多人有许愿的例子，除了我刚才说的那个哈拿之外，甚至到了新约保罗的时代，像保罗这么敬虔的人，他都许愿还愿了。好，你去看《使徒行传》第18章第18节，啊，所以到底可不可以起誓？啊，牧师这边先说结论好了哈，以免你们想太多啊。可以，但是要非常的慎重，啊，而且还有一些重要的原则。那耶稣为什么在马太福音书当中说不可以起誓？哈，其实耶稣那一段经文哈，我们仔细去查考，我们就知道，耶稣那一段经文的重点是最后一句，他说：“你们的话是就说是，不是就说不是。”所以耶稣那一段经文最重要的意思是说，属于他的学生所说的每一句话都要用严肃的态度去说，不需要用启示来印证，因为当时的人太会启示了，就很会就抓了对了，所以耶稣说：“我的学生不需要用启示来加强，你们是就说是，不是就说不是，是不需要，而不是不可以。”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牧师要提供大家一些原则，这个原则是来自于我们的信仰当中非常重要的信条，叫做韦斯敏斯德信条，当中有一章叫做合法的宣誓与许愿，他提醒我们几个重点，我们来参考一下。首先，第一件事情，他告诉我们说，起誓是一个严肃重大的事，不要轻率而起誓啊，不要马马虎虎，它是一件非常慎重的事情，甚至是要公开在上帝的面前，就像婚姻的誓约是很重要的，那你在教会当中职分的就任也是很重要的，所以不能轻率的起誓。第二个，只能用上帝之名来起誓，不可以用任何受造物来起誓，这是像耶稣的教导嘛，因为当时在耶稣的时代，很多人不敢滥称上帝的名，他就随便指着天那个起誓啊，指着地起誓，这些都不对的。我们在上帝的面前可以真正的表达我们内心的期待。那第三个，起誓必须非常诚实，不可以有任何谎言跟隐瞒。起誓之后就必须要遵行，这是第4点。那有几个不能起的誓，有4个。第一个，圣经禁止的事，就像刚才所说的，耶弗他的这个事情就是圣经禁止的事。第二个，妨害人应尽的本分，有一些你应尽的本分，你不能规避它，用启示来规避它。第三个，自己的能力做不到的，台语有一句话说：“乞丐黑大弯呐，乞丐许了一个大愿，自己都做不到，这不可以。”第4个是上帝会应许给人能力去做的，所以他提醒我们，起誓是一件非常严肃的事情。我们如果要许愿或是起誓，要用很慎重的态度去说。那这段的经文，这段牧师来做个总结哈。我们知道我们的生活背景当中多多少少会影响我们的信仰，那最重要是如何使你的信仰有根有基，就是要注重上帝的话，要在上帝的话语当中下功夫。耶弗他的悲剧提醒我们，如果我们对于上帝的心意，对于上帝的话语不够了解的话，我们基督徒的生命当中无形会受到许多外界的影响，会造成我们很大的损失。我们一定要非常重要哈。在耶弗他的时代，也许还没有整本的圣经让他参考，但是一定有上帝的话语的一些原则会传达出去。
那今天我们比那个时代更好，我们有圣经上帝的话语啊，那我们可以很容易去透过研读圣经上帝的话语来了解上帝的心意啊，不要随随便便啊，把一些世俗的观念放在我们的信仰里面，这是我们要学习的第二件事情。那最后一件事情呢，我们看到耶弗他做出这样一个错误的许愿，结果出来迎接他的是谁？是他最心爱的女儿啊！没想到这个命运的安排就是这样啊！他唯一最爱的女儿，而且是唯一的女儿，出来迎接他啊！因为他爸爸在打胜仗了嘛哈，所以他就跳着舞出来迎接。结果原本是一个非常高兴、胜利凯旋的一个欢庆的场合，结果变成怎样？耶弗他说啊，糟糕啊！他就悲痛的撕开衣服说：“我的女儿啊，你使我的心伤痛欲绝啊！为什么是你呢？啊，我已经郑重向上帝许愿，不能收回了。啊，但是我们要理解哈，耶弗他在这个时候，他应该彻底的去了解，他应该彻底的觉悟，知道自己先前许的愿的行为是不对的嘛，是得罪上帝的，上帝根本是禁止这样的事情啊，他应该马上悔悟嘛，求上帝原谅。”结果我们看到圣经的结果是，他固执的执行自己所许的愿，造成他终身的遗憾。我们看到圣经当中也有同样的例子啊，但却是不一样的结果啊。如果你去看撒母耳记上第14章的地方啊，扫罗王也许了一个奇奇怪怪的愿啊。他们去打仗，他起了一个誓，他说不等到战争胜利之前哈，任何人都不准吃东西。啊，怎么会有人去许这个愿呢？战争的战士需要体力嘛，他一定要吃东西嘛，怎么可以许说战争的人都不能吃东西？好，结果他们在打仗的过程当中，他的儿子约拿单哈没有听到他爸爸讲这句话，所以就吃了一点蜂蜜。但是后来他们打胜仗，结果哈，扫罗后来查出他的儿子行为之后，坚持要处死约拿单，就百姓哈，这时候百姓就不能谅解了哈，说你自己糊涂，许了那个奇奇怪怪的愿望，那居然现在要照这个愿望去执行，所以他们就告诉扫罗说，约拿单为以色列人赢得了伟大的胜利，难道你还要处死他吗？结果在百姓这样大家的要求之下，扫罗听了劝，也救了约拿单他的儿子。所以既然许愿都许错了，就不要固执的执迷不悟，照这个愿望去执行。可是耶弗他的遗憾原本是可以避免的。如果他对上帝的话更了解一下，他如果知道这个利未记27章当中谈到了所许的愿是可以用金钱去买赎的，也就是说他可以付一笔金钱来买赎他的女儿，他就不必把他女儿当作烧化祭献给神了。所以他至终到最后还是不了解上帝的话，执迷不悟的去执行这件事情。当然，解经家对于耶弗他的女儿的结局有2种推论。第一种就是耶弗他真的把他杀掉，献给神啊，这当然是上帝不喜悦的。那另外一种就是耶弗他让他终身成为处女啊，去服侍上帝啊，没有婚嫁。那我们今天看这种结局哈，大概2个是有很大的差别嘛。一个是把他杀，很残忍的把他杀了，当作烧化祭献了；另外一种是终身服侍神啊，没有嫁娶。但是我们看得起来有很大的分别，对不对？在当时那个时代其实这2个没有什么分别，因为对于旧约的以色列人来说，一个女人最大的悲哀就是终身没有嫁娶，没有为她的家族留下后代。那如果我们看着这个在耶弗他的故事的前后我们发现士师
雅尔是在耶弗他之前的他说他有30个儿子。那在耶弗他之后，有以比赞做以色列的士师，他有30个儿子，30个女儿。亚顿做以色列人的士师，他有40个儿子，30个孙子。你看耶弗他就夹在这些人的中间，他唯一心爱的女儿没有为他传宗接代，是对他来说是多么大的残酷。所以我们看到耶弗他的故事我们来看到一个受伤没有寻求上帝医治，而且对于上帝的心意，对于上帝的大爱认识不清，而且自始至终都执迷不悟的一个悲剧英雄。不知道各位弟兄姐妹，你们有什么样的看法？牧师期待我们透过耶和华他的生命真正来反省，我们要用谦卑的心来回应上帝的话，求上帝医治我们破碎的心，帮助我们处理掉我们生命当中一些错误的观念，让我们透过圣经更加认识上帝的大爱，上帝的心意，并且求上帝让我们每时每刻都能够警醒，去审查我们的生命，并且时时来做修正，让我们可以走在上帝为我们预备的真正合乎他心意的道路当中。愿上帝亲自保守眷顾我们。我们同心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谢谢你透过圣经当中的人物来帮助我们。主啊，我们今天研读耶弗他的故事，我们恳求您保守眷顾我们的心，让我们不致像耶弗他，虽是一位英雄，但是却是一个悲剧英雄。让我们生命充满你所赏赐的喜乐与平安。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我们用一首诗歌来回应上帝的话，并且牧师要为大家来祷告。我们预备好我们自己的心灵透过这首诗歌，求神来帮助我们。在泥泞深谷中，你领我走出来，我跌跌又撞撞，是你扶我站起来。我满身是伤痕，你将我抱起来，我在你的怀中苏醒过来。耶稣的爱医治了我的心，破碎的生命完整起来，心中有燃起光明的期待，再一次勇敢将自己敞开。耶稣的爱刚强了我的心，星星的翅膀再飞起来，飞越每一个高山和低谷，感谢耶稣医治的爱。耶稣的爱医治了我的心，破碎的生命完整起来，心中有燃起光明的期待，再一次勇敢将自己敞开。耶稣的爱刚强了我的心，星星的翅膀再飞起来，飞越每一个高山和低谷，感谢耶稣医治的爱。好，这时候我们把我们的眼睛闭上。我们回想我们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也许我们曾经遭遇到一些误解、
或是伤害。这些误解或伤害一直困扰着我们的生命。请记住，此刻上帝的灵要释放你。如果你有特别需要别人为你祷告的，你可以把你的手举起来。我们后面那边有，好，我们需要人家为你祷告的，你把你的手举起来，我们的代祷团队会来服侍你。好，来前面这边有许多姐妹，好需要，好，那我们来祷告。好，其他的人把我们的手放在我们的心中，好，求神真正与我们同在，赐给我们真实的平安。请记住，在上帝的眼中，你是他的宝贝。你生命当中，即使遇到再大的困境，神的恩典够你用的。求神与你同在，保守眷顾你的一切。我们同时也要为你渴望更加认识上帝的话语，更加认识上帝的心意的弟兄姐妹，你可以把你的手举起来。好，牧师要为你祝福。好，我们同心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感谢赞美你的恩典，我们深信你的爱是如此的长阔高深，你的爱会抚平我们生命当中所有的伤痛。求你差遣圣灵运行在我们心中，让你的爱充满我们的生命。求主保守眷顾第一次在你面前举起手这些弟兄姐妹，你亲自透过你无比大的大爱来抹平我们心中的伤口，保守眷顾每一个人的心怀意念，让我们依靠你来战胜我们生命当中的困境。我们也求主保守眷顾所有渴慕你的话语，愿意更加认识你的心意的人，求主与他们同在，赐给他们属灵的智慧，让他们真正能够明白你的话语，来得着真正的帮助。求主与我们在座所有的弟兄姐妹同在，赐福保守眷顾我们的心怀意念，帮助我们在生命当中去彰显你的恩典，让你的名得着荣耀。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感谢上帝透过蔡牧师的口，让我们能够更认识这样子的一位人物。接下来我们也要奉献。我仅代表双联教会，如果是第一次来到双联教会的新朋友，你还没有在门口有留下您的名字跟资料的，座位前面都有新朋友的留名卡，请你填写完以后交给我们收奉献的同工或是执事就可以了。我们现在预备心来奉献。
我们一起起立来做奉献的祷告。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爱我们的天父，我们感谢你，感谢你在这个疫情这么艰困的时刻，许多人失业的时刻，我们仍然有这样子的金钱，有这样子丰盛的生活。主啊，谢谢你，让我们的生活不致所缺。我们将我们微薄的金钱献上，但神啊，我们更重要的是献上我们自己的全人，以及你赐给我们的恩赐，好叫我们能够成为别人的祝福。主啊，谢谢你爱我们，谢谢你怜悯看顾我们。我们这样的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各位弟兄姐妹，请坐。接下来要报告，请大家翻开周报的第5页。本会消息第2点，肢体关怀。本会会友陈桂枝姐妹、林正荣弟兄之妻于8月1号安息主怀，定于8月22日本周六上午10点半，在台北市立第2殡仪馆景仰楼1楼至真一厅举行入殓告别礼拜，请兄姐关心代祷，愿上帝安慰遗族。接下来，请翻开到第8页。装备委员会消息。第2点，不可不知的1堂课，时间是8月30号到10月18号，共8堂课，每个主日上午10点半到11点半。内容是关于若是信耶稣，祭拜过的东西我可以吃吗？或是其他跟于民间信仰中丧礼要如何参与表达跟致哀等等的内容，可以请兄姐一起来参加。第3点，听故事学圣经是9月6号开始，内容是听故事学圣经，用熟悉的圣经故事来了解整本圣经的架构。以上的报名若是需要，都请洽李素芬干事或线上报名。接下来我们请主任牧师来做补充报告跟来宾欢迎。大家平安。首先来介绍第一次来跟我们一起敬拜的弟兄姐妹哈，这边有谢佳慧小姐，谢佳慧小姐，在这里，好，欢迎。那是美基长老的朋友哈，欢迎你。第2位是黄淑慧小姐，黄淑慧小姐，欢迎，请坐哈，欢迎。那其他有没有第一次来跟我们一起礼拜的弟兄姐妹？没有哈。那我们看我们的这个周报的第5页哈，第1大点的第2小点哈。那今天开始，彭牧师夫妇会带领着青少年哈，总共有23位到台南东山教会进行营队服事哈。我们可不可以请要去这个营队服事的请起立好不好？好，我们拍手给他们鼓励一下哈。我们知道现在台南的天气是非常非常炎热哈，然后他们在那边要做很多的服事哈，所以我们一起来为他们祷告。好，亲爱的主，我们感谢赞美你的恩典，您呼召我们成为你的儿女，并且亲自透过你的选召，我们可以服事众教会，可以服事其他的人。求主与站立在你面前这些弟兄姐妹同在，赐福保守眷顾他们。今天要出发到台南的东山教会进行营会的服事，求主与他们同在，保守眷顾他们的身心灵都得到平安，并且透过他们的恩赐来荣耀你的圣名，来带给其他人祝福。求主
保守眷顾整个营会，一切顺利平安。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那我们这几天也要时常的为他们祷告哈，愿上帝亲自赐福保守。那另外我们在周报当中有许多需要我们代祷的事情，我们也要常常为这些事情来祷告。那最后我们一起起立来唱最后的诗歌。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扶持与相通，与你们众人同在，直到永远。阿们。我们互相请安问候，愿上帝亲自赐福。也欢迎我们今天来到我们当中的贵宾到贵宾室去，让我们做进一步的接待。